我一生就是想好的、想美的、看美的、画美的，画好的，都是做这一生就是做这些事情。许少传对我讲那些话，我不要有苦心。对，他说子平啊，老实说啊，你在活在这个世界上啊，在这个社会上啊，你没有敌人啊，你没有敌人啊啊啊！他说，他说他很多的朋友，就对他说，这个子平人很谦虚，话也好，人很谦虚，那我听得很高兴。做话应该先做人，是很有雅，有雅，艺术无穷，艺术千秋，是永远的。艺术会留下来千秋。呀，所以人生是有涯，人生有尽。我们应该走在这个时代的前头了，要开拓应该。新的领域，不要停留在那个传统那边，应该要时时刻刻要找，要变，要找新的突破嘛，要创新。对，但是我说我这一生就是诚实做人，诚实说话。就这一个人来到这个世界很不容易，一个人总是要离开，有一天离开这个世界。但是我希望我的图画能够留下来。